无念就是自然而然的东西，那是啊自然的东西啊 ，nature 啊，这些东西它是没有带着一种强求、执着和啊这个只顾自己不顾别人的那种观念在里边的。所以一个人能够让别人接受的语言、接受的行为、接受的思维，它是一种自然的反应，别人都能够接受，就像一个小孩子一样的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叔叔，我嘴巴干了，我要吃这个。人家哦，孩子，我帮你买啊。人家不会怀疑你这个人贪嘴的，因为你出来的是很自然的声音。所以很多人有多少痛苦，因为他有多少杂念。他越是想得多，我怎么样让别人又没有感受到我在动小脑筋，我又要把这些事情做得让别人看不出来。然而当自己讲出来之后，别人看出来了，你就会痛苦。被别人发现你的目的之后，很多人就会痛苦啊，因为你本来想骗别人。所以我们说学佛学到最后还是要学会自然啊。所以过去啊，我们的传统文化，中华传统文化当中讲大道自然啊。所以天道也好，人道也好啊，阿修罗道也好，其实都是本性善良啊，本性善良啊，这就是善道。所以师父经常跟大家讲了三善道啊，啊这个天人、阿修罗还有人道，人道也算善道，但是这个善道是最接近啊，最接近这个畜生道的。所以一个人做事情稍不留神做出来就是畜生的事情啊，所以要特别特别的当心，因为太靠近畜生道了。所以常常呢啊，不能带有嗔恨之心，因为畜生很容易恨别人。大家看见狗啊，你踢它一脚，它一定要冲你叫一叫啊，咬一咬，追你一把。所以动物它有个本性，它非常的恨，而且它非常的执着和争斗，喜欢跟别人斗。所以我们学佛人啊，要学会啊，不要和别人去争斗，要学会善良啊。有的时候你的心会让你常常兴风作浪，你不想去跟这个人争，但是他气得你就想跟他去斗去争。实际上啊，好勇斗狠啊，这个就有点像阿修罗道。